全球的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您收看《大爱一行馆》啊，这个循序与进啊，我们做任何事情啊，你要排队啊，你要有先后的顺序啊，这是非常重要，不然大家一窝蜂啊冲上去啊，那个只是秩序大乱，然后又达不到好的那样的一个效益的话，那当然是不可以做这样的事情啊。人体，你看看我们的心脏，它绝对循序与进，绝对不会说左心房的一个东西突然间就跑到右心室这个血来，那这样还得了？那个。整个的一个氧气交换，还有要供应到全身去的一个路径就打乱掉，所以它绝对会有它的一个顺序在，静脉血回来以后，再到肺动脉去，肺动脉去，然后肺静脉含氧量高的血再回来，再由左心房、左心室再主动脉再打到全身各地去啊，各个细胞去啊，这样的话，一分钟七十几次的过程中。没有一次是紊乱的一个过程啊，这非常了不起啊。然后又有很多的进出口，门口的一个管制啊，动线啊，它一定要维持得很好。譬如说这个瓣膜这些位置啊，我们再把瓣膜请出来给大家看，你看它结构非常精细啊，底下还有那样像降落伞一样细细的纤维啊，再把它拉住。该拉的时候，就要拉开；该收缩回去，它又关得很紧。那竟然靠的是这样的，这个腱索的肌肉跟这样的一个纤维啊。好，它有这个非常主要的几个瓣膜：二尖瓣、三尖瓣、主动脉瓣，那就是非常重要。好，再给大家看的这个数字啊，它的一个大小才多少？二尖瓣、三尖瓣才4到6平方公分呢、啊。大家想想，4到6平方公分很小啊。可是我们的身上所有的这样的一个血液，竟然就透过这样子，然后到主动脉瓣，它只有3到4平方公分啊，所以这个都是啊，告诉我们说很多东西是有它瓶颈，啊，没有错。可是我们循序与进，按部就班，大家守好规矩的话，运作就不会发生问题啊。想要插队，想要做一些什么样的这个事情的最后的结果，反倒对自己啊可能有伤害的。所以，规规矩矩的态度，正正当当的行为啊，这都是我们要提醒自己的一些啊。好，提到三尖瓣、二尖瓣，二尖瓣就是因为它这个形状上有两个。尖尖的，这就跟我们的这个宗教上面的、基督教、天主教这个帽子啊，他们的一个神职人员的帽子啊，有类似相关的，尤其是主教他戴的帽子啊，所以二尖瓣我们也称之为僧帽瓣的意思啊，大概就是这样子。这个是哪一号人物啊？这个大家知道，这个肯定不是中国人，可是在跟中国的渊源呢、啊，中国历史的渊源、啊。非常非常深的，这叫若望孟高韦若，若望孟高韦若，十三世纪的人物啊，在这个朝代，在中国的话，我们就先请出这样的一个诗词啊，您读一下的话，大概就知道他是哪一个朝代，来到中国，枯藤老树昏鸦，下一句就是小桥流水人家，你看看用那样的一个名词。他也完全没有形容词哦，可是你就感受得到，他绝对不是一个哦，这真的像这个康斯坦丁他画的哦，这个非常富裕的一个人家，枯藤老树昏鸦，你虽然有小桥有流水有人家，但是呢，显然状况经济的状况并不是很好的情形，再加上古道西风瘦马，你这个同样的都是几个名词合在一起，古道有点苍凉，西风哇，西风萧瑟，然后瘦马，连马都没东西吃的话，整个的一个经济的萧条，当然我们就可想而知，然后这个夕阳西下，断肠人在天涯。最后再点醒了这个整体的气息啊，就是这样子，很辛苦、啊。这是元朝马致远写的这个。大家朗朗上口的一个词句啊，这个非把当时的一个状况了解得很清楚，因为元朝啊是蒙古人在治理，所以蒙古人对于国内很多事情的治理，他能够马上打天下，但是马下治天下有点困难啊，所以啊民生凋敝啊，这个有时候也是我们可以想而知的事情。好，话说这位若望孟高韦诺，他就受到教皇的指示啊。所以我们现在都这个交流啊，各方面都是非常方便的情形啊。我们举出这个例子，让大家知道他在十三世纪的时候到底
受到这个教皇尼古拉尼古拉的这个派遣啊，从意大利这个地方啊要来到中国元朝这个位置啊，所以他从这个地方欧洲这个地方过来，然后走海路到达泉州这个地方来，经过两年到达泉州以后，再到大都也就是北京这里，因为元朝的首都啊，再经过三年，他总共光这样子两年再三年，五年的时间呢，才从欧洲到达中国来。现在五个小时可能就可以解决的事情啊，所以你看人类的进步啊是这样子。可是他在中国待了37年，所以最后被任命成主教，所以当时是元神宗的时代，所以他被任命为中国的第一任主教。是在元朝这个时候，这个竟然可以推到那么久远的时代，它是属于圣方济的圣方济教会的，也就是这样的一个苦修的那样的一个形象，对他们讲起来，或者是苦修的那样的一个过程，对他们讲起来是非常重要，尽量生活的物欲给它降到最低，生活虽然是比较清贫一点，但是安贫乐道就是他们的这个让人家非常感动的一个地方啊，常常也要反思啊，自己有没有什么可以改进的一个地方啊。不过这个是确实是蛮辛苦的一个状况啊，这个能够安定啊，能够往前走，其实那份的反省啊是非常重要的一个部分啊。我们讲这个辛苦面来讲起来的话，脖子是肯定是非常辛苦的一个地方啊，因为要把这个头脑这样的一个重量啊，我们的脑袋这个重量随时负担着，然后我们又要往前往后各方面动来动去的一个状况的时候，哎，当然他的一个辛苦面不在话下，所以脖子酸，哎，这是在所多见。可是脖子酸以外，如果又出现手麻，如果又出现两手麻，哎，这个要特别小心了。那如果再又出现肌肉无力的时候，这当然就表示越来越严重的意思。一个40几岁而已啊，40几岁一个男性病人，他就是脖子非常酸痛。那一开始也都认为说，我就是工作劳累啊。可是后来，哎，就不一样了。哎，脖子以外，这手会有麻，手会麻的情形啊。于是他就到医院来看的时候，有些医师啊，哎，就帮他诊断是晚睡到症候群，就是神经在正中神经在手腕这个地方啊，压迫到。可是这个是显然不没办法解释他的病状啊，因为不止一手，两手啊，而且不止手的地方，这个手臂的地方也会麻，所以症结点其实是在颈椎，症结点是在颈椎的地方啊，所以给他神经科的医师啊，神经外科的医师、骨科的医师啊，他们就会判定说这个不对，这个是我们的脖子上面的地方，这是颈椎，这是底下的地方，在这里大家可以看到，这里原来有白色这个地方，到这里就比较没有，这个颈椎就受到，尤其在这里受到的压迫就比较大，他们一看就比较知道，这是后颈，这个韧带的钙化，我们东方人比较会有这个，就是在颈椎这个地方后面有一个韧带，这个韧带钙化的结果，它会压迫到就在后面我们的一个颈椎的神经啊，于是临床上当然就会出现手麻的情形，就会出现脖子酸痛的这个情形，就是因为局部先天性这个结构的一个问题，所以这个开刀就必须要进去啊，把这个问题点啊，这个从前面开风险是比较大，但是他能够很清楚的把这个压迫的点给它清除掉，那底下的颈椎啊可以看得很清楚的状况之下，再把这个局部不稳定的地方啊给它做固定的一个动作，包括一些是融合器啊再给它放进去的一个状况的结果，这个病人他的一个症状就得到非常大幅度的一个改善了、啊、所以可以看到有些融合器有些再把它固定住的一个状况，透过往从前面的地方开进去把这个问题解决掉，所以手麻或者是脖子痛还是要请专家再评估一下。感谢收看，再会。